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猪猪。昨天跟皮皮一起去树林里面砍了竹子，然后到这海边这边放了钓，然后今天准备带3个美女过来收一下，走吧，我们去看一下，走吧。哇，有一只石头蟹，石头蟹，大长到石头蟹也摸不到了。 你看，哇，第二根就有，哇，赶紧，哇，这边我感觉印象中好像也有一个，这个没有了，放的饵料被吃掉了，这个没有。 哇，这咱们也太快了吧！好快呀！哇，又有哇！牛！哇，这是什么呀？花马，海马。哇！浪也比较大，然后那些鱼都会游到这个石头边上。哇，我有看到，你看，这一条。 哇，又有一条！这条没有前面2个打，我得赶紧了，感觉要下雨了。哎，快！那边还有一个，又下来了，太危险了，小心一点。哇，这里也有一条，感觉很大只的样子。哇，我这边又有了，你看。 皮皮加油！快点把它拉上来！你拿！哇！你看它在吃的那个饵料。哇，没错，赶紧这2条你去那边再收，我再收。你们晚上都有口福了。这个没有，这个饵料被吃了。 慢一点。哇！在哪里啊？哇！我看到那边有一条，那边，哇，真的，哇！我感觉这个得拿剪刀剪吧。哇，今天真的是，哇，命中率好高啊！这边一条，哇，这个重的，这个好像，哇，你看，哇！ 快点！哇！桶都装不下了，很重。哇，又有了！你看，这个太多了吧？我都不知道几条了。哎，这个没有。 前面还有吗？我记得好像有上了。在这边上。快点过来，这边也有。看，刚才有最后一个了，那没了。这个有吗？这个没有。哦，没有，饵料都没有被吃掉。前面还有吗？你先拿下去，我检查一下。估计是没了。 没有，我们先上岸吧。好，你看有没有听到雷声？我们雷刮醒了。你看，哇，怎么这么多？对啊，我都数不清有多少条了。今天抓到好多啊！我刚才去那边玩了一下，回来怎么发现这么多？走吧。走吧。我觉得这块地方石头蟹也很多。 慢一点啊！你们慢点，没有钩子。哇，下大雨了，得赶紧走了。哇，哎，等一下，我的天，那个地方好像有一个是黑黑的。哇，这条不错。哇，有点大呀！没有看到这么大的鱼。
赶紧！这下鱼大了，鱼大了，终于碰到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回来了，开始煮饭了，准备把今天这些鳗鱼，哇，还是活的，不去外面清洗吗？哇，弟弟好像在卖花里，在卖。我们要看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了，拜拜。